第27章，毋通为着明仔载要做的事夸口，因为明仔载会发生什么代志，你毋知。得互别人学乐，毋通家己宝；得互外人称赞你，毋通家己夸口。石头重，沙嘛重。戆人惹起的祸端，比这两项搁较严重。受气枵会当断，大受气学担当。这道啥人挡会牢？当面的责备赢过无表明的疼。朋友造成的伤是出自好意，对敌的尖喙是虚假。人食饱，连蜜都讨厌；腹肚枵，连苦的米都好食。人离开本所在去流浪，亲像鸟仔离开收世界杯。香油甲香料，互人的心欢喜；朋友真诚的劝勉，互心得到鼓励。你的朋友甲老爸的朋友，拢毋通放煞。拄着患难的日，毋通去兄弟的家。近的厝边赢过远的兄弟。我的囝，着有智慧，互我的心欢喜，互我通反驳踢笑我的人。会变巧的人，看到危险就闪避；戆直的人进前去，受灾害。为着生份人担保，着摕伊的衫做抵押；替外人保证，着家己承担后果。透早甲朋友吵醒，祝福嘛比做咒诅。吵闹的某，亲像落雨天插插滴，要甲伊挡，亲像在挡风，亲像手落油落袂牢。朋友互相激励，亲像铁磨铁，愈磨愈来。管理无花果树的，通食伊的果子；照顾主人的，会得到尊荣。人对水照出家己的面，人对心看出家己的真相。阴府甲灭亡，拢吞袂满；人的欲望嘛，永远袂满足。炼银用鼎，炼金用炉。人对称赞受考验。戆人安怎教，都教袂巧。着详细知你羊群的状况，留心照顾你的牛群，因为钱财袂永远留地，王位嘛袂煞到万代。草刮起来，新叶浮出来，山顶的牧草嘛收起来。绵羊的毛就通做衫，山羊港通卖来买田园。山羊母的奶，互你甲家内的人够热通食，果通养饲愈肥。